家人們，咱們今天聊的這個話題，絕對是近期汽車圈最重磅也最讓人唏噓的一件事。曾經的德國汽車巨頭，被稱為國民神車的德國大眾，如今正陷入四面楚歌的境地。一份激進的重組方案擺在眼前，全球計劃裁員10萬，還要關停德國本土4家核心工廠。這什麼概念？大眾在全球有員工65.7萬人，裁員10萬。就意味着每6個員工就有1個會丟掉飯碗。今天我就結合德國各媒體的分析，與大家一起深挖大眾走到這一步的根源，也聊聊它的未來是絕地反擊，還是被拆分，甚至部分被中國企業收購。最近這段時間，大眾的負面消息一個接着一個，像滾雪球一樣越滾越大，裁員、關廠、賣資產、放棄自研核心技術，每件事拿出來就足以讓整個行業震動，更別說這些事集中在短短1周內發生。可見啊，大眾的危機已經到了不得不解的地步。咱們先把大眾近期的操作捋清楚，大家就能直觀感受到它的窘迫。首先就是咱們剛才提到的大規模裁員10萬人，這個消息是德國《經理人》雜誌爆料的，而且德國各大小媒體都做了報道。雖然大眾還沒有官方確認，但已經確定會在明天，也就是7月9日的監事會會議上正式討論，所以可信度極高。要知道，大眾在德國的工廠承載着無數家庭的生計啊！這次計劃關停的德國漢諾威、Zwickau、Emden 還有 Neckarsulm 的奧迪工廠，都是大眾深耕多年的核心生產基地。說關就關，背後是真的撐不下去了。朋友們，除了裁員關廠，大眾還在瘋狂甩包袱，說白了就是變賣資產。發動機制造商 Evo 的大部分股權賣給了金融投資方，設計子公司 Italdesign 轉手賣給了美國企業，就連做 IT 諮詢的 MHP 也在四處尋找買家。更誇張的是，大眾旗下的負責電池業務的 PowerCo， 做自動駕駛出租的 MOIA， 這些本該是未來核心布局的板塊，也被納入了出售討論的範圍。這哪裡是重組，簡直就是在大甩賣。但凡能變賣的資產，大眾都想趕緊出手，這背後的資金壓力、經營壓力可想而知。如果說裁員、變賣資產是止血，那麼大眾放棄自研核心技術，就是徹底放下了曾經的高傲。咱們都知道，現在的汽車行業早就不是拼發動機、變速箱的時代了，電池、軟件、人工智能才是決定一輛車價值的核心，能夠占整車價值的80%。可大眾在這方面一直跟不上節奏。2022年，他和博世聯手投入了15億歐元，上千名研發人員，想自研 L3 級以上的高階自動駕駛系統。結果折騰了好幾年，錢花了不少，技術卻始終沒有突破，根本沒法和行業領先者競爭。沒辦法，現在大眾只能認慫，徹底終止了與博世的合作，宣布 L3 級別以上的自動駕駛技術全部從外面採購，不再做自主研發。不僅是自動駕駛，整車的軟件、電子電氣架構這些核心技術，大众也都開始向外採購。在美國，他砸了58億美元投資電動車企 Rivian， 拿到了近16%的股份，成為最大的股東。目的是採購對方的整套技術方案。在中國，我們也知道他和小鵬汽车合作，持有5%的小鵬的股份，依托小鵬的平台打造中国市场的車型。說白了，那就是小鵬出核心技術，大眾呢只是貼個車標而已。那麼可能有人会問，大眾為什麼不直接用中國的技術覆蓋全球市場，還要花2份的錢買2套技術？這真不是大眾太傻了，而是被現實逼迫的啊！說來說去，還是因為那個美国。美國出台了嚴格的限制政策，也就是限制中国技術的政策。2027年開始，禁止汽車搭載中國的聯網軟件。2030年，連中國生產的汽車硬件都不讓用。大家可能聽說過極星這個品牌吧？雖然它是沃爾沃旗下的品牌，但是
因為沃爾沃多年前被吉利收購了。那麼吉星實際上就是吉利旗下的品牌，也就是中國吉利的品牌，已經確定2027年後沒法在美國賣車了，也就是吉星在美國2027年起就沒法在那裡賣了。所以大眾可不敢冒這個險，只能搞出2套方案，一套適配中國市場，一套適配美國市场。行業裡管這叫雙技術戰，客戰的戰。說到中國市場，其實這是德國大眾所有危機的根源。曾經的大眾在中國市場有多風光，我們都知道連續幾十年穩居當地銷量第一。2019年那一年，在中國市場賣了超過400萬輛新車，中國市场的利潤支撐着德國大眾全球的運營。可過去這幾年，我們也都知道中國新能源汽車企業崛起的勢頭可以說勢不可擋，不管是技術還是性價比，都遠超合資品牌。大眾的市場份額一路下滑，當然不止大众，還有什麼奔馳、寶馬等等，对吧？都一路下滑。那麼說到大众，到了2025年，在華銷量只剩下不到270萬輛，6年時間少了1/3。不僅銷量少了，而且它的單量售價也比以前更低了，而且這個數字還在一年一年的下滑。以前大眾靠中國市場豐厚的利潤，在德國搭建了一套龐大又臃腫的組織體系，多餘的管理層，重複的業務部門，過剩的員工，他們都靠着中國市場的錢養着。可現在中國市场的利潤沒了，這套體系就成了沉重的負擔，產能的嚴重過剩。大眾德國工廠設計產能是1年1200萬輛，可實際年產只有900萬輛，1/3的產能都閒置在那裡。如果不裁員不關廠，根本就支撐不下去。可是德國的情況是這樣，大眾想裁員想關廠哪有那麼容易？它不是一家普通的德國企業更像是一個半國营企業。德國下薩克森州擁有大眾20%的投票權，該州的州長直接進駐大眾監事會，而且早在1960年，德國就出台了專門針對大眾的大眾汽車法案，給了下薩克森州一票否決權。也就是說，不管是裁員、關廠還是資產出售，只要那個州政府不同意，就根本沒法落地。除此之外，德國還有共同決策制度，大眾監事會裡一半的席位都是德國工會和勞工代表，這些代表他們是站在員工那邊的，他們肯定不會同意大眾大規模裁員、關廠等等，畢竟關係到這無數工人的飯碗。大眾前任 CEO 迪斯就是因為想激進改革、裁員降本，和工會和州政府鬧僵，最後在2022年他被迫辭職走人。現任 CEO 奧伯穆現在面臨的就是和當年迪斯一樣的難題，不改革大眾活不下去，要改革就會得罪各方勢力，該如何辦呢？所以現在為了破解這個困局，大眾想出了一個曲線救國的辦法，重組大眾集團構架，把自己變成一個控股集团。簡單來說，就是把大眾的主品牌從母公司拆分出來，成立一個獨資公司，母公司只負責持股，而不再管具體運營。官方說這是為了提高競爭力，抬高市值，但明眼人都看得出來，這是為了轉移決策壓力。以後裁員關廠這些得罪人的事，都讓獨立後的大眾主品牌去做。那麼今後州政府還有工會不用在頂層監事會裡直接表態，這樣既能保住自己的顏面，也能讓改革推行下去。說到這裡，可能有人會問大眾都難成這樣了，會不會真的像德國經濟學家莫里茨·舒勒里克說的那樣，被中國車企收購呢？畢竟舒勒里克明確表示，大眾大概率會被中國車企收購，比亞迪就是最可能的收購買家。其實這個說法確實有一定的道理，但也存在很大的阻礙。咱們先說說為什麼可能。比亞迪現在的發展勢頭有多兇猛，大家有目共睹。而且比亞迪已經明確提出，要在2030年超過豐田，成為全球最大的車企。如果比亞迪能夠收購大眾，它就能一步到位
拿到大眾的全球品牌影響力、成熟的銷售渠道，還有歐洲、南美這些重要市場的份額，這比比亞迪自己慢慢開拓市場要快得多。而且朋友們啊，現在大眾拆分資產，每一個板塊都能單獨出售，這也為中國企業收購部分資產提供了可能。但是為什麼全盤收購大眾這可能性不大呢？核心問題還是在前面提到的美國因素。美國市場，剛才咱們提到過，美國對中資企業有嚴格的限制。如果比亞迪全盤收購大眾，那麼大眾在美國的業務就徹底完了，相當於買了一個殘缺的資產，這對比亞迪來說顯然很不划算。所以說，比亞迪或者其他任何一家中資公司全盤收購德國大眾，這個可能性很低。但大眾被拆分，部分資產被中國企業收購，這個概率是非常大的。結合目前的形勢，我給大家梳理一下大眾未來3個趨勢，大家也可以自己判斷一下哪種最有可能發生。第一種，也是最理想的一種，大眾實現絕地反擊，它可以依托和 Rivian， 也就是參股的那個美國電動車企，還有與小鵬的合作，認真學習對方的技術和研發模式，慢慢積累自己的核心能力，完成技術追趕。就像早年中國車企靠着合資企業學習西方的技術，最後實現反超一樣。可是這裡有個前提，就是大眾不能一直依賴外部技術，必須在短期內擺脫依賴，否則就算他們暫時穩住了局面，長期來看還是沒有競爭力。對大眾來說，第二種出路，那就是全盤被中國車企收購，也就是舒勒里克預測的那樣。但就像我剛才前面說的啊，美國市场的政策壁壘就是一道繞不過去的坎。比亞迪就算想全部收購大眾，也不願意放棄美國這個龐大的市場，所以這種情況發生的概率很低。那麼剩下的還有第3種，我認為也是最可能發生的一種，大眾被拆分，按照它現在的雙技術站布局，也就是一邊依托小鵬的技術，主要面向中國和亞洲市场的板塊，很有可能被中國資產收購，而依托美國 Rivian 技術面向美國市场的板塊，大概率會留在西方，甚至有可能被 Rivian 吞併。到時候可能會出現一個很荒誕的局面，那就是2個不同資本背景、不同技術支撐的大眾，在歐洲、在全球其他市場同台競爭，大眾自己和自己搶客戶，也就是基於中國市場和技術那個大眾，以及基於美國市场和技術的那個大眾，2個大眾在全球搶客戶，這樣的局面就非常有趣了。朋友們，大眾走到這一步，真的讓人非常的唏噓。它曾經是德國汽車的驕傲，是全球汽車行業的標杆。可是，在新能源、智能化的浪潮下，因為德國大眾固步自封，反應遲緩，慢慢被時代甩在了後面。它的困境其實也是德國整個汽車工業的困境，那就是過度依賴傳統燃油車技術，在智能化轉型上猶豫不決，再加上德國強大的本土制度的束縛，改革步伐舉步維艱。可能有些人會說，大眾可以一直靠買技術、貼車標活下去，但我只能說，這樣走不遠。一個車企如果沒有自己的核心技術，就只能淪為別人的組裝廠，最終會被市場淘汰。對德國大眾來說，現在唯一的出路是什麼？那就是放下身段，加快步伐轉型，培養自己的軟件、人工智能研發團隊，完成從傳統機械製造企業到高科技企業的轉變，同時也要打破制度的束縛，做出果斷的決策，哪怕這個過程會非常痛苦，也要咬牙堅持下來。朋友們，當然，在整個轉型過程中，肯定會有員工會失業，也肯定會有家庭受到影響，這是不可避免的陣痛。但是，如果因為害怕這些陣痛，就不敢改革，就不敢放棄那些沒有未來的崗位，那麼最終只會讓更多人失去工作，只會讓大眾徹底衰落。我們既要同情那些可能失去工作的員工，也要清醒地認識到時代在發展，行業在變革，不適應變化就只能被時代淘汰。好了，剛才咱們說了那麼多，我相信呢，大家對德國大众的現狀和未來有了一個非常清晰的認識。總結下，
大眾如今四面楚歌，裁員10萬，關廠賣資產，都是為了止血，放棄自研核心技術，布局雙技術戰，是無奈之下的自救。而集團框架重組是為了推進改革，也是為未來的拆分埋下了伏筆。那麼朋友們，你們怎麼想呢？你們是不是同意大眾很難實現全盤的絕地反擊，大概率會走向拆分？其中依托中國市場的技術板塊很有可能被中國企業收購，比如說前面提到的可能被比亞迪。這絕不是危言聳聽啊，而是基於當前市場形勢、政策環境和大眾自身的困境，做出合理的判断。當然，德國人肯定也希望大眾這次能挺過危機，畢竟它承載了太多汽車人的記憶。而且我也想，肯定很多德國人也希望德國汽車工業能找到轉型的出路。可是家人們，汽車行業的变革從來都是殘酷的，從燃油車到新能源，從機械製造到智能科技，每一次变革都有企業崛起，也有企業衰落。大眾的故事也給所有的企業提了個醒，無論曾經多麼輝煌，也絕不能固步自封，只有緊跟時代步伐，不斷創新，不斷變革，才能在激烈的競爭中站穩腳跟。好的，朋友們，今天的分享就到這裡。剛才把德國大眾的困局和未來的可能性與大家梳理了一遍，不知道大家對這家德國老牌車企的未來有什麼看法？你們覺得大眾會實現絕地反擊嗎？還是會被拆分，甚至被中資企業收購呢？歡迎大家在評論區留言。好的，感謝大家的收看，我們下期見。